水阁好，搁将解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水，解文说理。伫咧社会行达，一人忧愁一项，无人烦恼拢相共。啊，毋过吼，讲到即个忧愁甲欢喜，总是真侪台湾话的成语。咁问啊，国政啊，我看你是咧讲道具，来啦，咱简单来比拼。讲做小生意的人，食头路的人，常常会感慨。台湾歌的歌词嘛咧讲少钱少票，看人头面，烧酒拍饼甜。国政啊，莫劝人食酒啦。这个道具咧讲看人头面，这条歌咧唱啥？看人的面色。国政头拄我咧讲，咱做小生意的人，人客若面亲切，咱嘛会想讲吼，伊可能无欢喜，要甲加问两句嘛毋甜，毋敢问又搁感觉袂过心。啊，食头路嘛共款呢，讲着爱看头家的头面，这两字头面淡者是大范围的描写，咧讲表情，咧讲头家今仔日的面色。啊，头面，喜怒哀乐拄啊四句成语听我排，你敢要信？国政讲互你听，头一句咧讲欢喜的时阵，头面甲拆开，讲叫做欢头喜面。哇，这句我知，国政啊我捌听。都若安尼喙笑目笑，欢头喜面，就知影伊今日有着。哦，国政啊，你这人习惯有够歹，毋是叫人食酒，就叫人跋筊，啥物今日有着？啊，总讲一句就是有喜事，安尼叫做欢头喜面啦。嘿，啊喜叫做欢头喜面，啊若怒咧。怒，搁另外一句成语，冤仔头排伫咧第二字，面排伫咧第四字，讲叫做青头沁面。即句沁，就是食沁饭等你的沁，就是拢无笑容，安尼才叫做沁面。哦，迄面沁沁，要冤家啊呢。搁来喜怒，讲来到哀，若讲心肝头，有骨头无头，昨暝到阮某甲我冤家，毋互我入去房间困。来到公司，敢听我讲，互同事讲，互新老听，只有是忧头甲面粒。原来共款头排伫咧第二字，面排伫咧第四字的成语，搁有一句哦，对，面忧面结。虽然人要甲咱问，咱嘛知影讲，一定代志藏伫咧心内，无法度消透，才会忧头甲面。啊，喜怒哀讲完敢有落？有啦，国政讲一句立起来话，互你接。讲河神地灵眼空，简单讲衫穿伤大领啦，西装 M 的 size 就砍到骹目啊。有人讲叫做砍头砍面，有影呢。布袋戏内底迄个窗仔叫夹出来，拢穿衫穿了无下书，讲叫做砍头砍面，安尼嘛是真趣味。拄啊头甲面四句的成语咧讲喜怒哀乐，台湾话艺术啊。